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紫苏。好，我知道了。我老公又在外面叫我，说那个就是我那个小车嘛，一直这段时间我没有开了，就是一直是打不着火。你把它开锁了之后嘛，它就一直发生那种就是不正常的那个警报声。那个车子呢，就是我们在广东创业的第3年买的车，现在开了有7年多了，我也不敢开那个车了，感觉好多问题，那个油表也看不到那个指示的数字了，然后现在就去看一下什么问题。好了。打不着火还是这样。那个线有问题。不是你不是说什么一直叫吗？打着了它就不叫了，没打着它就不叫。我们这个线退了，电池的问题还是哪个线路的问题啊？16岁就出来学徒了。我说他们以前那一个小伙子还不是没多大出来学了。开到这里去维修一下。试一下骆驼，骆驼又是挺什么呀？你看。这是130的车，没有其他问题了吧？也没有，应该无问题。开了7年的小车，现在电池要更换了。电池从来没换过，7年了，13年4号，今年冬天了，你看。几天都不敢开了这个车，以为是有问题。广东的时候，老鼠进去做窝，把那些线也搞断了。今年好像老鼠都没有进去过了。机油好像还很好，黄黄的。你什么时候换的？没换，还是去年换的。去你这里换了呀？这个旧的没用了，啊？旧的换给他们。这么快就可以了？这有几个螺丝啊？不是有两个吗？你看到人家怎么上啊？以后网上买还有那些什么券啊，我们可以拿着去领了去买这些，还以为是什么不一样的水哦。最后帮我们冲洗了一下。260，还是那样。放更好的机油也可以。更好的就是搭的那个型号是一样，是全合成的吗？放合成。全合成还更贵，又要多几十块钱。怎么样？啊？是吧？多少？400块钱。是老熟客了，我们在这里。我下一个时候可以用那个抹布，我们直接拿起来的话，从这里刷过去，把它上面有一层灰或者麻。是啊，有的时候有沙不是刮的太小了，我就有的时候刮在这里，看一下。350，一刮就50块钱。这个车已经弄好了。老板推荐的那个电池，不知道好不好。就是电池没电了。开了7年的小车，卖的话也卖不了多少钱了，然后还是自己继续代步吧。今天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